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的是吉安那边钓鱼的视频。这个是吉安北部的一个溪流中鱼马口，这个头还可以啊。在南方这边的话，马口有这么大就可以了。刚来这个点的时候呢，觉得这个点并不是一个什么好的一个路亚马口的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看这个溪流感觉像是刚被清理过一样的，因为水底水草什么的都没有。而且呢，你看到在那个急流旁边的一些石头上都覆盖着一层泥土，就像被挖过之后，然后慢慢沉淀下来一样。所以说，这种刚被整理过后的那种溪流呢，通常鱼会少一点，水里也看不到什么鱼啊。像正常情况下的话，溪流的话，一般都会有一些水草，除非是特别急的那种溪流，但是这里都没有，应该是被处理过。还是马口啊。但是嘛，毕竟在这边的时间不多然后到西边嘛就开始钓，因为没那么多时间去折腾吧。中鱼。这条马口直接咬的是鱼鲫现在这个钓组呢，用的是那个百变鱼不对，那个鱼鲫加扣甲虫的钓组，这个头还不错因为这里水都比较浅用鱼鲫嘛比较好操作。这可能也跟水被清理过有关系，导致这水里都特别平坦，的，所以说水都比较浅。中鱼这个是马口。你可以看到这个水流急的地方呢，石头上是干净的，但是在那稍微缓一点的地方呢，石头上都覆盖了一层泥吧。就是因为那个比较缓的地方呢，有些泥可以沉淀下去，肯定是挖过了，它就会在这些缓的地方呢就沉淀下来。要么正常情况下呢，溪流一般不会有这么厚的一层沉淀的泥土。还是马口，这一片都是非常平坦的。所以说这一段起码是某一段有施工过，我觉得可能是整一段，可能在近1年左右时间内可能有挖过什么的。水都很强这一带所以说还是用鱼具加扣甲虫比较好用。中鱼这一片都是马口其他鱼嘛也看不到。像普通溪流里呢，
基本上都能看到很多小鱼的，像这种岸边的这种浅滩啊，同样能够看到很多小鱼，但是这里好像是看不到小鱼的。终于啊。还是马口。它个头也还可以啊，就是那全都是泥巴。这里如果我估计也在之前如果没有被施工过或者什么弄过之前，肯定这里是鱼资源是很不错的。主要还是因为没有太多时间啊，没有太多时间去找更好的钓点，因为大概是中午左右到这边吧。早上是去市区那带钓了翘嘴什么的，然后中午左右到这边，然后呢晚上呢是坐火车去深圳，就没有太多时间跑了。这里还有鸭子啊。终于。这里也还可以。终于啊。这里钓上来都是马口啊，这一条是长条，白条。这里呢是因为是赣江的支流我看了一下地图呢，赣江到这里呢是没有任何截断的，就是说没有任何水坝什么的，所以说按理说其他鱼也有可能从那个赣江游上来，但是游到这一带的概率不太大。如果往下游走的话呢，各种鱼可能会越来越多，鱼的品种会越来越多。一个小马口。所以接着我就往下游一带走一点，稍微走一点终于。
这是一个宏伟啊，掉了。也终于，还是宏伟。桥底下经常也会聚一些鱼啊。这是一个小青烧。终于一个小马口。下游这一带呢，就有水就总体上会稍微深一点。这种稍微深一点的地方，怎么去找钓点呢？主要还是钓一些浅滩，找浅的地方钓马口。对，就像这样一样的一些边上的一些浅滩，通常是一些不错的点吧。我这里钓起来有点小，直接站到这个桥上来。桥前面呢是一片浅滩，终于小马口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前面是中间那一带是一片凸起的一个浅滩，所以说中间那一带是一个不错的一个点。还是小马口，这一带钓上来都比较小。如果是钓马口的话呢，一般是那种有石头底的一些浅滩会好一点。连杆了
又中鱼了。又中鱼2杆啊！像钓马口的话，那一般都是前面几杆最容易中鱼。如果一直有口嘛，可以一直钓；如果连续多杆没口的话，就可以换点。这里好像小马口倒是有一些，就是个头太小。还是小马口啊。因为时间也不早了，然后后来钓就去赶火车了，时间也不是很多啊。欢迎大家继续收看那个下一期的视频。下一期呢就是去深圳了。深圳的那边呢，主要它因为靠海啊，淡水不多，主要是靠海，主要还是以海钓为主吧。淡水呢，主要就是罗非鱼，然后个别地方呢，可能还有一些什么胡子娘啊什么之类的鱼。那海里的鱼种就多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咱们下期再见吧。下期我给大家带来去那个深圳钓海鱼的视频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